讲到这个4之4节啊，这个动量方程式啊，然后呢，这个它的完整的这个数学式啊，就 sigma F system 作用在系统上的外力和，会等于partial over partial 时间控制体积，然后 v 刮弧 ρ dV 的体积分，再加上控制表面 v 刮弧 ρ v 到的 dA 的面积分，这样子，然后呢，我们说在真的计算的上面不可能用体积分跟面积分这么困难，大概有95%以上的题目都不用积分。国家考试的题目我几乎很少看到有积分，当然了，有积分的题目不多了，几乎没有。来，于是呢，只要它是稳态这个均匀流的话，而且仅存在单一出口跟入口。上礼拜老师最后不是有这个整理出来吗？就是它数学式就变成代数式，作用在系统上的外力和会等于质量流率刮弧 v out 减掉 v in。然后呢，老师后面写方向待定，对不对？那所以呢，什么叫方向待定？老师这个举一个例子。忘记上礼拜有没有讲，上礼拜有没有讲过这个东西？我再举一次，很快的把它讲解一下，就是 U 型管。这个流体呢，流进流出质量流率是 m dot， 入口速度是 v1， 出口速度是 v2。这边有一个固定支点，让这个 U 型管不会动。于是呢，我要求这个固定力。好，这怎么做呢？这个老师有讲说控制体积的问题在什么时候要用控制体积来求解这个问题？就是明确指出入出口条件。那因为这有入出口的条件嘛，那所以呢，我们控制体积就这样学。好，那于是呢，我们说这个 x 水平轴是 x 轴，垂直轴是 y 轴。于是我说 x 的方向是动量方程式。sigma f(x) 会等于 m dot 刮弧 v out x 减掉 v in x。你看，在这个控制体积上面的外力就只有一个，而且往负 x 的方向，所以叫负 x， 会等于 m dot 刮弧。同学 v out x 就相当于什么？出口 x 方向速度分量。于是呢，因为出口呢它是水平速度，所以它不用做投影，就是 v2。可是呢，因为它往负 x 的方向所以呢你也要判别它流出的方向是往负 x 方向，所以这边多了一个符号。所以所谓的方向待定就是它流进流出是往正轴方向流动还是负轴方向流动，也要标示一下。好，那接下来呢，减掉流进来的速度，速度大小是 v1， 然后呢，因为它流进的这个方向是往正 x 轴，所以呢，这个红笔的部分就是什么？方向待定，就是流进流出的时候是往正轴和负轴方向做流动。好，那于是呢，这个它的固定力F， 它的大小就是 m dot 刮弧 v1 加 v2。所以呢，这个速度不一定是流进流出两个相减像这种转向180度它的固定力反而是怎样？要支撑这两个这个入出口的动能的和才是我的固定力好，于是呢，老师再举一个例子。这也是考古题这是一台车子，
流体呢就通过这个车子哈，这是空心的哈，质量流力是 m dot， 入口速度是 v1， 出口速度是 v2 啊。然后呢，我们想要问你就是说车子啊，经过这个流体经过这个车子之后啊，车子将向左还是向右运动？因为啊，这种东西就这样哈，你看一样有明确指出入出口条件，所以这也是我控制体积的问题。可是呢，我们控制体积不能把流体跟车子全部包起来了哈，我们不能全部包起来。为什么？因为这个控制体积就相当于是静力学、动力学讲的这个自由体图。好，那自由体图呢，这个上面不是要标外力跟外力矩吗？好，那我们这控制体积上面要标什么？外力矩还有入出口速度嘛？哦。那所以等于跟我说呢，我们啊自由体图又叫分离体图，有没有听过？好，那所以呢，这个你知道车子为什么会动吗？那就是因为什么？流体去推它嘛。那所以呢，流体跟车子啊，它要分开，分离体图。这样子的话，它们之间的作用力、外力才可以显示出来。那因为我们研究的是流体力学嘛，流体啊，所以呢，我们会举流体为系统，控制体积。那所以呢，我重新再放到这边来。我们要标示入出口速度 v1 v2。那它们之间的外力方向不晓得没关系，我们先假设一个方向，到时候算出来是负的话，就表示假设方向相反。不过你知不知道这个车子会向左还是向右运动？很多同学都会以为这个车子会向右运动啊，对不对？它会向左哦。我们来证明给各位看所以呢，这个考试有时候啊，很直观以为是这样子，通常啊那个都是陷阱没有这么简单的这个 x 方向是动量方程式为因为你要推导力的关系，一定是动量方程式，因为动量方程才会跟力有关那所以呢 F 会等于 m dot， 同学入出口都是往正的这个方向运动我们就不用像前面还要去判别方向这么干固，因为不管流进流出都往正的这个方向，所以呢我们就直接什么出口减入口就好啦。好，接下来呢我们说太辛苦了，从来没上过没有人了老师感谢你啊外面是怎样？交通不方便是不是？还是怎样？小时候怎么这么有默契，一下全部没来交通不方便，交通今天管制。对啊，我心里在想应该是这样没关系我就重新把这一题再讲一次。来我就重新再把这个例题再讲一次好了。好，来，我再重新讲一次听我解释一下。这是一台车子然后它是中空，流体是这样流进流出v1 v2。那这个车子呢，将向左还是向右运动你一定以为它向右运动，对不对？你一定以为它会向右运动，对不对？这个流体打在这车子上结果它会向左运动来，我们
所以呢，而且流体跟车子啊，这个车子为什么会向右运动？你知道吗？这车子为什么可以向右运动？是不是流体打在上面？哎，对不起，流体为什么会运动啊？先看为什么运动，是不是流体打在上面让车子运动？流体去推车子嘛。所以如果说没有流体流过去的话，那车子就静态在那边嘛，对不对？所以因为有流体经过，流体作用在车子上的力，不管向左还是向右，才会让这个什么车子运动啊。那所以等于就是说，自由体图又叫分离体图，所以呢，我们就会把流体跟车子分开。那因为我们研究的是流体力学，流体嘛，所以呢，我们就会取流体为系统啊。那于是呢，我们就是这样取。分开哦，车子跟流体分开，它们之间的作用力才叫外力。那这 F 只是我假设的一个方向，只要它到时候是往反方向，那个答案自然而然就是负的。所以呢，描述力的方程式就是动量方程式。所以我们看水平方向动量方程式。所以呢 ，F 会等于 m 到。本来上次最后不是这样写吗？对不对？单一出口跟入口的时候啊。是不是？那 x 方向动量方程式啊，那就变成这样了。这样子，可以吧？那因为它就只有一个作用力，就是 F 嘛。我假设往正的一个方向然后单一出口入口 m dot 刮弧 v2 减 v1， 反正呢 v2 跟 v1 都往正的这个方向，所以就是正的 v2 减掉正的 v1， 就这样子。然后呢，我们说这个因为这个 v2 大于 v1 没有问题吧？你看这截面积是慢慢缩小，是不是？就像喷嘴一样嘛，截面积慢慢缩小，所以 v2 一定大于 v1。不，这个 F 是不是大于0？没有错吧？而且呢，大于0就表示我假设方向对向右。可是同学，你要知道这个作用力是谁作用在谁上面的力？外力哦。外力是什么？是车子作用给流体的力，因为我现在流体是系统嘛，所以呢，这个系统受到的外力就是车子作用在流体上之力。可是我要求的是什么？我要求的是流体作用在车子上的力。为什么？因为我要看车子向右还是向左运动，就代表什么？那个推这个车子的力是向左推还是向右推？所以是谁推它的？就是流体嘛。所以牛顿第三运动定律，作用力跟反作用力的这个结论讲说，那它们相反的作用力，也就流体作用在